大家好，我是阿七，准备收东西了。早上这边好像是环卫的一些处理废弃树枝的一些地方，然后说这边不能生火，我现在要离开这个地方，先把东西收好了。看一下，开车过来，把这些东西放在这里。早知道稍微远一点，他们已经走了，然后我先把东西收起来了。看一下，这里放的都是一些枯树枝啊。本来早上还准备煮点饭，现在就弄简单一点了，把这个鱼汤给它烧好，然后下点面，冻成冻子了。早上就简单下一点，我怕等一下那些人又回来了，挺麻烦的。我去，我没想到在这里才会被赶。哇，鲫鱼面、半锅面、半锅鱼。吃面吃鱼，东西的话终于是收好了，今天继续前往北极村。昨天是在这个空港公园这边和对面都是属于这个公园的范围之内啊。通辽市科尔沁智慧城市指挥中心，马上就要出这个市区了，过了一个红绿灯应该就出市区，在这里休息一会儿，传一下视频。视频也已经传好了，我发现在内蒙古的通辽这边基本上还是东北话为主。我在这边传视频的时候，很多人聊天什么的都是干哈啊这种东北口音。哦，出城区就是又宽又直。休息会儿吧，买了一斤橘子，然后内蒙的一个小村庄。前面是保康镇，这里好多羊啊！这羊吃干草吗？太阳快落山了。现在才4点钟，感觉天都要黑了，还有1个小时。
还有一个大湖啊。今天晚上我就准备在这个高速桥下，先把车子开上去了。这个山，这里应该没什么问题啊。稍微离公路远一些，开到里面一点。这里还有一丢丢太阳，特别亮。车子先放这里，去湖边逛一下。这湖特别大。再过10公分，我感觉连这个路都淹掉了。那边有个房子好像已经淹掉了。哇哦，挺漂亮的。淹到了这个房子，过不去啊。If you miss the train I'm on, you will know that I am gone. You can hear the whistle blow 100 miles, 100 miles. 这个湖确实看不到头啊，那边这边能看到，挺大的这个湖。不过我还不知道这个湖叫什么名字呢。现在马路边车声有点大，等晚上的话就好了。得先找一块平地啊，看看哪里适合搭帐篷。这虫子也太多了，这叫牛身上的应该叫什么牛虻啊，还是叫什么？好多啊，因为这边可能养动物比较多，放牧多一些。先把帐篷搭起来吧，就搭在这一块吧。哇，这个风吹的还是有点凉啊。帐篷的话搭好了，然后这里是今天晚上做的菜。刚刚我看了一下这个湖，这个湖其实离我们还很远，但是现在的话，可能它这个湖水上涨了，所以的话面积扩大了。今天得到帐篷里面做饭了，刚好在这个桥底，这个形成了一个过堂风一样。刚刚已经把做饭的什么都拿进来了，今天就在帐篷里面做饭。休息了一会儿，然后把这个垫子先给它铺上面，地上还是有点凉。今天晚上麻辣羊蝎子炖羊排，羊蝎子就是羊脊骨那里吧。OK， 倒点水，先煮一下。这个就是羊排，还有这个是羊蝎子，就是羊的脊椎骨。先把它全部出个水。我把这个门开了一下，因为水蒸气太多了，烧开了。再煮一会儿吧。可以了，关火。哇，雾气太大了。焯好水了，然后把它洗干净，
放里面洗一下，然后放到这个高压锅里面给它压出来，直接调个味，加一袋火锅底料，然后调个味，放点盐就可以了。先放一袋火锅底料，麻辣火锅底料，来点生抽，来点酱油，加点水。麻辣羊排炖羊蝎子，羊排什么的已经放里面炖了，等上气就好了。刚刚上气炖了20分钟了，然后我们稍微等它凉一会儿，先吃个橘子吧。今天这个橘子买的还可以。我已经闻到了好浓的羊肉味呀！我感觉应该是可以了，试一下。哎，哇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肉可以脱骨了，有点烫。哇，我去！哇，我去，这帐篷里面喝的都是这个汤。行，先把这个放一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高压锅洗一下，煮点米饭。好几天没吃米饭，1碗米，2碗米，倒水洗一下。米饭也已经上气了，这个在里面烧太热了，把它放到外面烧。这里有这个白菜，直接放进去，也不用。这个也好了，然后。哎呦我去，有点重啊！把这个炖一下，蔬菜炖熟。哇，还有点热，主要密封性还可以啊，我感觉炉子也比较给力。边吃边炖嘛，饿了，真的饿了，肉熟了。这个菜的话，可能还要再炖一会儿，没关系。哇哇，哎呀，我去，这个大羊排，哎，也不行啊，烫呀，这样。先吃这个羊蝎子。暖和，这零下40度，我感觉没有问题，真的。更不要说现在只有零下10来度。哇，好热啊！这样，哇，这我得把这个帘子开着，主要这个水蒸气有点大，把白菜炖一下，然后我们就把它火关了。哇，
这羊排太大了，先吃这个羊蝎子吧，冷得快一点。哎呦我去！说起这个羊蝎子，我就想到我第一次吃羊蝎子，我都不知道是啥。真的，第一次吃羊蝎子之前，我都不知道羊蝎子是个啥呀。后来才知道，哦，原来就是羊骨头。哎呦我去，这是肥油。现在知道了。哎呀。就是啃这个骨头上的肉。白菜应该熟了，萝卜我感觉生的。等一下吧。哇，吃肉啊！这么大一个。这是筋啊！哎呀我去！打点米饭吧，边吃饭边吃菜。哎呀，底下稍微有一点点糊味，问题不大。打上来，凉一会儿，不然的话太烫了。今天也走了100多公里吧，应该是不到200。啃骨头唯一的一点就是有点麻烦，不像吃肉，咔咔吃就行了。哎呀，适合喝酒。哎呀！不吃饭的话，感觉光吃菜容易饿，尤其是第2天早上起来就非常饿。吃点米饭就不一样。这么大一块。应该凉了，刚刚吃饭的时候拿下来了。哎呦我去！这样应该差不多。
刚刚把饭吃完，然后留了一点，明天早上吃个午饭，早点休息吧。天气是越来越冷了，那慢慢适应，我觉得还行啊。晚上在帐篷里面就不太冷，白天骑车的话，有太阳的话也不算太冷，就是还能接受。衣服再多穿一点，我现在还只是穿了几件衣服，还没有那个所有的衣服都穿上，所以问题应该不大。这次我买了一些快递发到那个黑龙江，还有400公里，可能还要走个2-3天吧。然后快递也差不多都到了，之后的话就赶往漠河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